麻辣牛骨髓。好香，可能是假的牛骨髓哦，这边都没有。天天说我吃鸡蛋糕。
髓，吃口水。啃不动，这个炖过了，就说明就丢了。那个大的，后面小，前面大。哎呀！这个是骨髓，不是鸡蛋糕啊。今天我们来吃个西西骨髓，牛骨髓。这个很油的哦，看到没有？咦，哎呦，我勒个去！掉了，掉了，掉了。偶尔吃一次还行，要经常吃的话太油了，知道吧？里面都是油。你们能吃肥肉的话，就稍微能接受。如果你们不能吃肥肉的话，我觉得你们不能接受，因为这个很肥的。哎，掉了，没事。掏，转一下。气人，牛骨髓，妈吸不出来。哎呦我的！
我这个小勺不行。这个牛骨髓4块钱一斤买的，哈喽姐妹们，牛骨髓，今天这个牛骨髓我得拿这个大勺啊，辣椒油稍微放一点，哇，看，太香了。真的超级香，哇，这个筋我咬不动，不是煮的特别辣，试试看。不行，咬不动。哇，这个也是满满的骨髓。这个喝油，
牛骨髓，这是切完中段剩下的那个两边那个大骨头。哎呀，老公，那个锅应该小点火，里面炖冻豆腐。你看看，要是开锅就小点火，忘了我。你那个哑巴没有。老公电话响了，这应该是拐脖。老公把骨髓吃了，大筋留着你啃吧。行，喝两包。我尝尝，火腿挺辣火啊。你咋能听着呢？在那媳妇儿上吗？跟那手表在一起呢。老肥了，这里头老屎老多了。带钥匙，小烫。哎呀，老公给我买瓶雪碧呗。太爽了，牛骨髓，今天牛骨髓烤糊了。你们猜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猜一猜我的牛骨髓，看，能看出来吗？
小赞赞。